近感冒过后反复咳嗽怎么办？这是一个老中医教我的方法。去皮的甘蔗切成小段后，从中间切开，准备一个雪梨，不用去皮，改刀切成雪梨块。锅里放入一个瓦罐炖中，加切好的甘蔗、雪梨，放入18克冰糖、5克枸杞，适量的山泉水没过食材，用瓦罐炖的汤，更好的锁住食材的营养不流失。扣盖隔水炖个30分钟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学会了赶紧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